养猫后，你的生活被强制升级了吗？袜子再也不能随便扔了。以前下班回家，鞋一脱，袜子随手一甩，爱扔哪儿扔哪儿。可养了猫，猫咪分分钟叼走一只，藏到沙发底下，找都找不到。现在脱袜子只能老老实实塞进鞋里，或直接扔洗衣篮。不是变勤快，是猫主子逼的。上厕所得锁门，没猫时家里没人，厕所门随便开。现在一进厕所，毛茸茸的小跟班就凑过来，瞪大眼睛监视你。为了避免尴尬，锁门成了新习惯。吃东西像做贼，以前零食摊桌上，现在得躲着猫。猫主子鼻子灵，一闻香味就凑过来喵喵讨食，稍不留神还能偷吃你的饭。为了安稳吃顿饭，只能躲角落偷偷嚼。猫毛是天敌，衣服、沙发、床单哪都是毛，换季时像下雪。下班第一件事，掏粘毛器狂刷。专家说，猫每天掉1%至2%的毛，不多，够你忙的。赖床，猫闹钟6点准时上线，爪子拍脸，身上踩奶，喵喵声比闹铃管用。时间一长，竟养成早睡早起的健康作息。水杯必须盖盖，以前随手放，现在不盖。猫舌头舔过，你还敢喝？研究说，猫爱流动水，你的杯子成了它的专属水碗。手机相册被猫占领，以前存风景美食，现在10张9张是猫睡觉、吃饭、搞破坏，随便一拍就是9宫格。朋友笑你被洗脑，你却乐在其中。